这个世界以女人为尊，很多女人为了娶男人要攒很久的彩礼，但我穿越的身份是太女，一招穿书，我平白得了5个貌美如花的夫君，夫君一个比一个优秀，也一个比一个绝情，整天不是想着如何弄死我，就是如何把我拉下来，以求让他们心爱的女人登上皇位。为了达到目的，他们不惜使出美男计，准备牺牲自己以进一步掌控我这个皇太女。我乃是最为尊贵的存在，此时与我洞房的男人早就心有所属，面对我这样尊贵角色的女人，一脸忍辱负重。我扯下脸上的红头巾，一眼就看到了谢自清微红的脸上那一丝厌恶和不情愿。谢自清蹙眉刚要开口，就对上了我冰冷的双眸，他微微一怔，我没给谢自清反应的时间，抬脚直接将人踹下去了。既然这么不情愿，又何必委屈自己？滚！谢自清猝不及防，被踹直接的狼狈倒在地上都没反应过来怎么回事。谢自清震惊看向我，眼底闪过一丝阴霾还有慌乱，急忙开口：星辰你。我起身将有些松散的腰带重新系紧，睨了一眼谢自清，星辰也是你能叫的吗？我声音清冷，没有一丝感情。谢自清整个人彻底愣住，看着我没任何温度的冷艳侧颜，一时竟说不出话来。一身红衣的我裙摆曳地，腰带将纤腰束的不盈一握，眉间的红色花钿趁着白璧无瑕的肌肤，竟让他瞬间觉得高不可攀。谢自清喉结滚了滚，全身越发僵硬。外人常说皇太女空有美貌，说起来语气总带着可惜，但谢自清从来没注意过。可看着此刻冷艳逼人的我，心头不禁起了一丝悸动。他想，我不高兴蒙着脸就不蒙了，他忍一下也就过去了。谢自清僵硬站起身，伸手去抱我，我正艰难消化着我多了5个夫君的事实，未曾想谢自清忽然来抱我，动作快于思想。我想也不想就给谢自清来了个过肩摔，砰的一声，谢自清的身体撞到了桌椅上，发出了巨大的响声。殿下，紧闭的房间门被推开，看到倒地的谢自清，大家不敢置信，他们刚才就听里面的动静不太对，却没想到倒地会是谢自清。谢自清宫里的妙笔急忙去扶，满脸焦急：三公子，您怎么了？谢自清疼得一时说不出话，他不知道为什么自己就躺在地上了，不明白我怎么有这么好的身手了。楚国人谁不知道他们的新皇太女就是个草包，因为怕吃苦，文武不全，更重要的是我对谢自清很痴迷，平日里动他一根手指头都舍不得。谢自清太震惊没出声，妙笔更急了。有意思的是，我的贴身宫女早夏也急了：御侧君，您没事吧？谢自清入东宫后被封为侧君，地位仅次于太女正夫，虽只是侧君之一，却独得封号御，人称御侧君，取自公子芊芊，温润如玉的玉。可惜谢自清不喜欢大家叫他御侧君，所以妙笔还是叫他在家中的称呼三公子，好似未入宫一样。谢自清被搀扶起来，浑身狼狈疼痛，可身体某处依然有着反应，尴尬的遮遮掩掩。妙笔搀扶着谢自清，满腔怒火指向我：太女殿下，你到底对我们三公子做了什么？我冷眸微眯，活得不耐烦了，敢对着本宫大呼小叫，来人，掌嘴！以前原主为讨好谢自清，明明是尊贵的皇太女，地位却放得很低，谢自清自己高高在上不算，连带着他的人都跟着高贵起来，没了规矩。可我不是原主，不是什么阿猫阿狗都能爬到我头上来。我话音落下，空气安静了一瞬，大家看向我，满脸不敢置信。反应过来的妙笔差点没跳起来：你敢！我脸色猛地一沉，看向了跟进来的宫人，还要本宫亲自动手吗？妙笔脸色大变，还来不及说话，下一秒脸就被狠狠扇了一巴掌，响亮的巴掌声啪啪响起，所有人面色大变，低下头不敢再看我。这是皇太女第一次下了御侧君的面子，第一次对御侧君的人动手。我的脸色终于好了一点，头疼都缓解了许多。当初看小说的时候，大家都在喊好甜好甜，我却被这同名同姓的恋爱脑皇太女气得不轻。你一个皇太女，那么多男人，非得要在一棵歪脖子树上挂死，还将自己弄得那么卑微，卑微没结果不知道。谢自清面色大变，这巴掌说打妙笔，不如说是打他的脸。他厉声喊停，却没人听，他脸上充血，一瞬间理智全无。楚星辰，你疯了！我冷笑：是你疯了，爱你的时候你是我的全世界，不爱你时你什么都不是，不知道吗？谢自清听着妙笔求饶，指甲深深嵌入手心，靠近我低声道：楚星辰，你知道你在做什么吗？你忘了今天是什么日子了？要是不想后悔一辈子，就让他们停下。谢自清就差说：你要是继续下去，你就得不到我了。我呵呵一笑：今天不就是你的侍寝日吗？现在我不想看到你了，滚出去！想为真爱守身如玉，就好好守着永保贞洁吧。他不想碰我，我还嫌弃他呢。谢自清脸色铁青却不见动，我不耐烦道：来人，将他们丢出去。工人们犹豫了一下，只一瞬又走了上去。谢自清何曾受过这样的屈辱？不等那些工人碰到他，冷冷看了一眼我，甩袖离去。楚星辰，你别后悔！被打得满脸巴掌印的妙笔跌跌撞撞跟上，走出东宫。谢自清只觉身体燥热难耐，动作越发不自然，也因为难受，谢自清很快冷静下来。他就等着我后悔来求情，以往都是这样，从来都是我来和好放软身段。今晚这情况都不用等他回到玉华殿，谢自清一路都在等着我追来，可等啊等，一直等到回到玉华殿，等到浑身难耐，也没等到我。赶走了谢自清，我只觉空气都清爽了不少，但很快我就感觉到了热的不正常。视线扫过已经燃尽的香，我脸一黑，差点忘了还有这一出穿越女必然遇上的重要情节，我也遇上了。我不耐扯了一下衣服，冷声吩咐宣太医。担心谢自清的宫女早下忙抓住机会领了命令，吩咐工人速去请太医外，诱着人去打听御侧君的情况。因为不知皇太女情况，宫里轮值的几个太医快速赶来，一把脉忍不住默了默，这皇太女自己想助兴，怎么还找他们来了？太医不说话，感觉自己越发热的我直接道：你们尽快开药。虽然我的情况还在能忍受范围内，没有小说电视里理智全无，看见男人就想拖上去那么严重，但是也真的不舒服，而且谁知道再拖下去会不会理智全无，到时候可完蛋了。我必须吃解药。太医战战兢兢回道：殿下，这没有特别有效的解药。太医文绉绉强调阴阳调和才是最好的。
暗示我最好的解药就是男人，反正东宫5个男人随便选就是。但我要是找男人，就不会找太医了。太医看我不说话，想到这位皇太女钟情御策君，御策君却无意的传言，委婉劝我不用委屈自己。一直旁听的工人忙奉上盒子，我侧头看了一眼，只见里面有着几个木牌子，从左到右写着御策君、沈策君、林少卿、萧少卿、周公子几个名字，牌头是红色，意思不言而喻。皇太女，请翻红牌，和电视剧里翻绿头牌的皇帝一模一样的待遇。我看着红头牌默了，没想到有生之年我也能享受到皇帝的待遇。但皇帝不会怀孕，我会呀。原小说里原主就是一次中招的，我不能怀孕，我还能忍，于是我没动，挥挥手让撤了。太医看我的动作刚要说话，就听见外面有些许响动。殿下，萧少卿来了。少卿并非官职，是太女东宫男人的特称。策君对应太子良娣，少卿对应太子良苑，公子对应成辉。太医听到萧少卿来了，神色轻松，退到一边等着告退。我却头皮发麻，刚要出声阻拦，几个工人簇拥着一个男子进来了。男人只看了我一眼，站定后一手一礼，太女殿下。我脑海中快速翻找他的信息，萧望吏部尚书庶子，萧家是被先女皇提拔起来的家族，家族的繁荣昌盛离不开皇族的重用支持。眼下萧少卿领管理东宫职责，东宫虽然不小，但金华殿这么大的动静，萧望想忽略都难。本来不打算管，但都宣了太医，怎么也得过来问问。萧望只是尽责，对我恭敬有余，却连多看一眼都未曾。看我不说话，以为我不耐烦，眼神直接转向了太医。太医看到他的目光，一时不知道该怎么表达皇太女是中了那种药的事，眼神不由瞟向我。我尴尬扯了扯嘴角，我没事。这萧望礼仪仪态满分，气质也好，这样的长相外貌，在现代那必然是妥妥的一代顶流，迷倒万千女性。我刚才也被迷了，都看呆了一瞬。萧望听到我说没事，一句废话也没，让我早点休息，清清冷冷就要告辞离开。太医瞅瞅我布满红晕的脸，欲言又止，就听门外传来一声质问声：怎么一夜都等不了？今晚就要赶我们出宫了吗？下一秒，门口又进来一位劲装少年，和萧望的冷白皮不同，少年小麦色皮肤，意气奋发，完美的诠释了男生与男人之间的独有的气质。看着他的模样，我脑海里闪过几个字：好一位少年将军。我眼底闪过一丝欣赏，可惜这位小将军看向我的眼神只有厌恶。楚星辰，你今晚给个准话，我立马就出宫，不当这什么少卿，回去继续打我的仗去。小将军说话快且干脆，整个人像一团火一样。听他的话，我也知道这是谁了，那位林少卿林州镇守边疆的镇北王幼子。他情绪表达的最明显，我不喜欢他，他也不喜欢我。萧望皱眉出声：林少卿，不许口无遮拦。有人接了萧望的话，你该称呼太女殿下。来人长身玉立，面如冠玉，我看到他第一眼就闪过了他的名字沈苍竹，人如其名，他是沈阁老之孙，而沈家是真正的名门世家。沈苍竹站定后一手一礼，动作行如流水，说不出的好看优雅。林州在旁边不甘不愿地跟着行了一礼。我的后宫男人只差一个，算是来齐了。看着三个男人风采各异，我只能感慨皇太女真是艳福不浅。林州再次开口打断了我的感慨：现在我们人也到齐了，太女殿下就直说吧，是不是要我们直接离宫？林州说这番话的原因和原主之前大闹解散后宫有关。明明这三人不管外貌才学都不比谢自清差，甚至比谢自清更好，但原主一颗心就在谢自清上面。因为谢自清的一生一世一双人要求，原主一直不想要他们，而谢自清今晚和我圆房还提了一个要求，解散东宫男人。我不知道这是谢自清报仇的第一步，入宫的这三个人可不是随便选上来的，而是女皇精心给我挑选的三方力量。虽说规定他们不得参政，但东宫中却网罗了楚国目前的三方力量，沈阁老、萧尚书、镇北王，文武皆有。沈阁老后面还代表着世家，这三方势力拉拢过来以后，他们家里人在前朝也能尽心辅佐。就是谢自清能入宫，也是因为他是儒家文人之后，天下学士读书人都看着呢。皇家的后宫可不仅仅是情情爱爱，这是女皇精心给太女铺路的，三方势力牵扯以达平衡。可惜皇太女不明白女皇的苦心，不知道谢自清要她解除后宫，目的就是瓦解她的力量。小说中皇太女将他们视为破坏爱情幸福的罪魁祸首，闹了好几次，但没人听她的。不过她这闹的自然让几个人觉得屈辱，对她没有丝毫好感。女皇惩罚了她几次，却越发让皇太女不高兴。原本只是当他们不存在，后来遇到他们还会说难听话，侮辱他们。林州和她早已水火不容。书中的皇太女在怀孕后，最后还是如愿将他们赶出宫了。她仰仗着怀孕，趁着女皇身体不适的时候，写了休书逼着他们离宫，还威胁如果肚子里的孩子出问题，唯他们是问。这三人都是因为家族才入宫的，早就受够了。拿到休书后直接离宫。女皇醒来后木已成舟，没法挽回，直接气吐血。她精心给太女的力量全面瓦解，皇太女后来落得那样凄惨的下场也是活该。这三人谁拉出去都不愁娶，要不是因为皇太女的身份，又怎么可能同时得到他们？三人的家族原想着，如果能和皇太女生下孩子，未来的储君留着他们的血脉也好，结果结亲结成仇了。我想通来龙去脉，立刻否认，没有离宫这事，之前就是我不懂事，之前是我处事不周，我和你们道歉。我忍着燥热的身体站起来，早点把事情解决，让他们走，以免我理智全无视扑过去。这时候让三人离宫，那直接是失去三方力量，我以后可麻烦了，可不能让他们走。我恐婚，但是我更怕死，所以目前还是得先好好留住他们。我态度诚恳的道歉。沈苍竹、萧望眼底闪过一丝意外，仔细看了一眼我，发现我好像有些不一样。林州反应就直接多了，看着我一脸见鬼的模样，你竟然还会道歉，怎么回事？他说着看了一圈，忽然发现不见了谢自清，心里猜测谢自清又不愿意要我了，撇嘴就发现站在角落当隐形人一样的太医。太医怎么也在？林州根本不知道太医来了，他就是耳朵灵，听到金华殿这边吵吵闹闹，以为又要赶他们出去过来的。几个太医再次成为了关注焦点，看看煎熬的我，躬身行礼，三言两语将情况说了。三人听了面色古怪，都没想到这圆房还能闹出这么多事。仔细一看，发现我脸上红晕不对，三人面色微变，不会是要他们谁侍寝吧？这本来是他们应该的，进宫前不管是他们家人还是他们自己，都觉得要了我第一次是最好的。
如果能一举得男那更好。可看过我怎么迷恋谢自清，听过我之前那些侮辱人的话之后，想到我事后可能还会找麻烦，这些想法就散了。他们不约而同想就要找借口，但女子还能借口来了癸水，他们男子却没有。正犹豫间，就听到我道：太医严重了。我没事，我确实挺煎熬的。传输过来一堆记忆一堆事，头疼脑子乱，身体还一直发热，天接二连三来人都得打起精神来应付，所以我后来都是掐着手心保持冷静。说实话，这3个人我和谁都是赚的呀，还都是名正言顺的夫君，但我不能，因为根据剧情提示，我今天降尿尿后就会怀孕，代表我处在危险期，我不想也不能怀孕，而且他们不愿意，勉强他们不好，到时候多尴尬。我这一拒绝，大家都松了一口气，但林州觉得还有点不舒服，说来说去还是嫌弃他们，就看得上谢自清。空气静谧尴尬了一瞬，3人准备告辞，这时殿外却传来喧闹声，原来是谢自清那边的人来了。太女殿下，求您去看看玉策君吧。玉策君他不好了，我挑眉问，他死了。这3个字一出，让终于进来的书童朱墨僵住，本来要告辞的3人也顿时站住了。沈苍竹眼底闪过一丝兴致，谢自清2个书童之前被打的叫妙笔，加上这个朱墨都是受他重用的。这个朱墨倒是也机灵，立刻跪下求情，表示谢自清离死也不远了，眼下正在泡在冰水里，想请我过去。谢自清原本在玉华殿等着我服软道歉，没想到没等到人不说，还是听到林州他们3人过去了。谢自清自然急了，要是我真和他们成了事，那他的计划就不成了，加上他人实在难受，最后咬牙打发人过来，第一次和我服软。朱墨因为林州他们3人在场，不好说得太明白，说的含糊其辞，眼神还不断挑眉走的3人，希望我能让他们3人赶紧滚。我却像是没看到，听了直挑眉，泡冰水里了呀。那香我闻了难受成这样，谢自清闻的更多，药性肯定更强，也怪不得泡冰水呢。朱墨磕头请求，还请殿下快去劝劝玉策君，玉策君身体可受不了冰水浸泡，说是让我去劝，其实就是让我过去当解药。这话在场的人都明白。林州眼底闪过一丝嘲讽，却听我道：他喜欢泡冰水，就让他多泡会吧。我语气淡然随意，好像说了一件无关紧要之事。朱墨不敢置信抬起头，失声喊道：殿下，你怎么能说出这样的话？我冷下脸，放肆，一个小小的侍从也敢这么和我说话，谁给你的胆子？说完我看向萧望，萧少卿，你管理东宫事宜，还请你按照公规处置此人。萧望眼底意外一闪而过，深深看了我一眼，却很快出声：冒犯主子之人，按照公规则30杖。这个我懂，拖出去打30大板喽，和赏1丈红差不多。朱墨回过神，刚要跳起来，就被萧望的人堵住喉咙，他大惊之下求助看向我，我看都没看他，更不要说阻止求情了。打了一个妙笔，再来一个朱墨，当我没脾气了，可笑，这2个书童该打就得打，未来可都是皇太女母女惨死的帮凶。萧望的人执行力度惊人，很快外面就传来啪啪啪的声音，还有朱墨微弱的挣扎声。金华殿内，萧望3人看着我，面色各异。很快2个书童的主人谢自清不请自来，谢自清依然一身白衣，头发半湿，看得出来是刚从冰水里爬出来的。他颤抖着显出几分狼狈，脊背却挺得笔直，越发显得他清高和孤傲。谢自清喊住手，没人搭理，就知道这是真惹怒了我。他没想到我说变脸就变脸，但很确定必须处理好眼下的事情。太女殿下，能让我单独和你说几句话吗？谢自清眼底闪过倔强和委屈，要是以前皇太女该心疼了，可我的心毫无波澜的打，不能。谢自清的手瞬间捏成了拳头，眼底闪过怒色，我火气瞬间也起来了。刚才忘了处置你，你这过来倒是提醒我了。我看向萧望，萧少卿在皇宫中用秽物魅惑太女，按照公规该如何处置？我生平第一次体验到这种药，这么难受可不能轻易放过。谢自清愕然抬头，萧望林州同时看向我，我竟然舍得罚谢自清。沈苍竹眼睛眯了眯，拇指食指习惯性动了动，太女今晚可是受了什么刺激？萧望顿了一下，极快回答：按照公规应贬位禁足，至于怎么贬位禁足多长时间，就看处罚人的心情了。很明显我的心情很差，既然如此，玉策君就贬位谢世君吧，禁足玉华殿。别看策君是世君，只差一个字，地位却天差地别，这是直降3级，差一点就成最底层的选士了，而且封号玉也没了。谢自清来说，这完全就是折辱。他眼睛发红，死死看向我，楚星辰你敢？我冷笑，我是太女，我有什么不敢的？还是你更想做选士男宠？我凉凉看着谢自清，挥了挥手，拖出去。气得浑身发抖的谢自清就被拖了回去，连带着打完30大板浑身是血晕死过去的朱墨。1刻钟后，我泡在水里总算没那么难受了。我靠着浴桶比了一下情况，我眼下所处的楚国是因为男多女少，所以男人依然处在主导地位，但因为女人也尊贵的特殊时期。楚国几十年前还是典型的男尊女卑，直到生子丸的出现。生子丸是一位生了7个女儿却被嫌弃生不出儿子，而被赶出家门的医女花了余生研制而成的，只要吃了生子丸就能保证生儿子。一个接着一个，自出现后非常受追捧，家家户户都是大胖小子，别提多高兴了。但男女比例失调的危机就此埋下，等发现时已经来不及了，或者说有人发现了，但依然无法阻止生子狂潮。生子丸出现20年后，这些男孩子要成亲时，所有人都抓瞎了，没有女孩子可以成亲，女孩子少得可怜，物以稀为贵，女孩的地位被迫提升，生子丸被禁。但不知道是不是生子丸的影响，生女儿变得困难起来。再后来就出现一妻多夫的情况，有权力的男人可以一夫多妻，女人也可以一妻多夫，且一妻多夫的情况还越来越多，或者是女人有权力魅力，或者是乡下几个男人一起供养一个妻子，以求孕育后代，也就是女人地位提高了，才有了仙女皇这传奇人物的出现。严格算起来，她是我的外婆，本来是入宫为后妃的，但后来皇帝早死，且只留下了幼子幼女，2个孩子都是仙女皇生的。皇子先登基为帝，但因为只有5岁，当时还是太后的仙女皇监国。过了10年，小皇帝被皇后所杀，太后就此登基成为第1位女皇，唯一的女儿成了太女，就是我的母亲女皇。女皇生育了2女，我是第2个女儿。原本有一个太女姐姐非常优秀，结果4年前意外去世，我才成了太女，身份成为了太女，可心胸学识却没跟上，心里依然只有小情小爱，满心满眼的谢自清。我想着想着，因为太累不小心睡了过去，大概是睡前一直想着这件事，随后在梦里亲身体验了一次皇太女的痛苦。皇太女为谢自清解散了后宫后，又被哄着做了许多蠢事，名声
越发不堪。后来兵符都被哄去了，让谢自清彻底控制了整个皇宫。到了皇太女生产之日，艰难生下女儿后，身体本来就每况愈下的女皇被杀。谢自清带着真爱陈若水告诉皇太女一切的真相，还为了给陈若水报仇，在死前毁了皇太女的脸，杀孩子换孩子。皇太女看着这一切吐血而亡，死不瞑目，那撕心裂肺的痛，刻骨铭心的恨席卷而来。我原本只是拥有了皇太女的记忆，这一次做梦却彻底共情了，那份绝望窒息自责让我几乎喘不上气。我越挣扎越窒息，就在这时哗啦一声，我被拉着手臂提出了水面，在大口喘气中，人终于清醒过来。我才发现原来我睡着后不小心滑落到浴桶里了。我回过神来，看着面前的男人，迅速双手抱胸，发出了一声短促的惊呼。一般人面对这样的情况总会有些反应，可男人面对我的反应惨叫，表情却没一丝变化，只是扯过旁边的披风，将我裹了滴溜出了浴桶。他做这一切的时候好像我是个木偶，完全无视我的美貌好身材。我木着脸看着他，饶是此时的状况，我也不得不惊叹男人的外貌。精瘦结实的少年身体，看他滴溜的工作就知道手却非常有力，肩宽窄腰，眉眼如画，偏偏额头上有着几道陈年旧伤，平添了几分凌冽气息。加上他面无表情，像是被玩坏了一样，不是，是像个机器人一样。但他并不是机器人，他是5个夫君中唯一没见过的那位周公子周不言。第一次见面就这么坦诚，可真刺激。周不言的颜值非常高，完全长在我审美上，这样的外貌长相放在现代，妥妥的校园男神，还是酷盖的那种。他确实很酷。等宫女婉东进来请罪，他已经飘上屋顶不见了，从头到尾一声没吭。我低头看了一眼自己姣好的身材，又抬头看看屋顶，无声竖起大拇指，兄弟，你厉害。周不言是5个夫君中最特殊的，他不属于任何势力，是5个人中地位也最低，在东宫是影子一样存在，听我的命令行事，说是夫君不如说是隐卫。他暗影出身，是皇室养的一条狗，是女皇给皇太女的盔甲和剑，保护我也为我所用。我时不时看屋顶，婉东一边伺候我穿衣擦头发，一边忍不住道：殿下，您别怪周公子没听您的命令回来，他领了女皇的命令，是必须要保护好您的，他身手最好，有他在一定会拼命保护好您，您不要听谢世君的觉得他碍事，他对您绝对是忠心的。我看了一眼婉东，点了点头，我知道除了他，你也是忠心的。2个宫女，早夏因为嘴巴讨喜得宠，婉东是因为能力强，皇太女被杀被毁容，周不言拼命相救，婉东也为了保护她被谢自清杀害。婉东闻言意外看了我一眼，她五官长得很普通，一双眼睛很亮很传神。我想着周不言，不知不觉喊了一声，转身就差点撞上他。周不言不知从哪里飘来的，出现在面前，看到我看过来，周不言无声行礼，一副等着我吩咐的样子。看着他，我眼睛刺痛了一下。在小说里，周不言后期的称呼基本都被魔鬼代替，因为他为了救皇太女全身毁烧伤，没一处好的地方。我看书时感触不深，毕竟只是纸片人，可现在周不言活生生出现在我面前，想到他会被全身烧伤就难受，那得多疼啊！而且他还这么年轻，我想着就问了出来：周不言，你多大了？周不言看了我一眼没说话。婉东在旁边看着着急，怕我怪罪周不言，忙帮忙回答：殿下，周公子和你一样大，18岁，你们还是同一天出生的。我眼睛一亮，竟然是同年同月同日生，好有缘分呀！书上没写这些，我高高兴兴。周不言面无表情，婉东在旁边闭了一下眼，只能凑近我再次帮忙开口：殿下，周公子只是不爱说话而已，不是不理你，您别怪他。我笑笑，放心，我不会怪他，我会对他好呢。皇太女的记忆中，除了对陈若水和谢自清的恨，最愧疚的就是女皇和周不言被大火吞噬时，她想过若有机会一定好好报答周不言，让他做一个正常人，希望他能幸福，而不是做一把只会杀人听命的刀。我看着面前的周不言，确实没有太多的情绪，缺少了七情六欲。他刚才无视我的美貌身材就是证据。说到底，他从来没入世，更没学会做人。既然我变成了原主，就替他弥补遗憾吧。如此，就许周不言一世安宁，叫他入世，让他懂得人情世故，感受人特有的幸福吧。我做了决定，周不言，我收回之前的话，你还是跟着我吧。有事我会叫你，当然没事也可能会叫你。我惜命，有周不言保护我，心里有安全感，我也可近距离保护他，顺带教他入世，一举3得。我相信多和他聊天，让他多了解一些人情世故，慢慢他就会有人味了。我以最老套的方式开始了聊天。周不言，你吃饭了吗？周不言依然没回话，我也不急，我没其他意思，就是想问你饿不饿，不饿就算了。对了，我还没和你道谢呢，刚才多谢你了。周不言这次看都没看我了，我尬笑道，是不是觉得我话忽然多了？我就是忽然看开了很多而已，所以有些变化。依然没回话，我继续，周不言，你名字叫不言，所以就不出声吗？周不言终于抬头看了一眼我，然后又飘向屋顶不见了。干，聊了个寂寞，看来这任务还挺艰巨，不过我不怕。已经退到一旁装木头人的婉东闭了闭眼，殿下您别生气，周公子他真的很忠心。我笑了笑，我知道，我不生气。皇太女死后，唯一记得皇太女命令给我报仇的就是周不言了。作为小说中最大的反派，他给谢自清和陈若水造成了不少的麻烦，要不是主角光环，他差一点就能将他们杀死了。折腾了这半天，我也累了，让人撤了屋里的喜字，还有一片红色就要睡下，可这一晚注定不平静。我刚要睡下，宫女早夏回来了。殿下，御策军那边，我打断他的话，他现在不是策军了，叫他谢世军。我上下看了早夏一眼，冷笑道，舍得回来了，还以为你今晚就要歇在玉华殿彻夜伺候谢世军呢。彻夜伺候4个字意有所指。早夏脸色一白，急忙跪下请罪，殿下，弟子只是肚子有些不舒服才，是不是有人乱说了什么？您别误会。早夏意有所指的看了一眼婉东，婉东面无表情，回禀殿下，弟子亲眼看到早夏进了玉华殿，很多人都看到了。早夏面色大变，急忙跪下解释，弟子是去了玉华殿，但事出有因，谢世军那边的人求见，说谢世军发高烧了，玉华殿的人去请太医，太医却推说没你的命令没理，弟子怕闹出人命，就大胆过去看了一眼。早夏像以前一样贴心道，弟子也是怕殿下以后会心疼后悔。我呵呵一笑，看一眼看了这么久呀，
不知道的还以为你顺带将谢世君的病给治了呢。因为女孩金贵，就算是皇宫，伺候的也是男侍从为主，皇太女就2名贴身宫女，而后宫男人身边则是清一色男人侍从，防止他们不老实和宫女有了首尾。谢自清那样的情况，早夏溜去找谢自清是想和谢自清成事，因为这小妮子动了春心，也喜欢上了谢自清。皇太女重用早夏对她很好，结果就因为对她太好，倒是让她背叛了主子。小说中早夏帮了谢自清不少，皇太女的死也有她的一份。早夏再次听着我意有所指的话，眼底闪过一丝惧怕，还夹杂愤恨。她确实溜进去了，但谢自清宁愿泡冰水都不要她，依然守身如玉。早夏惨白着脸解释，婢子会治什么病呀？殿下就别拿婢子开玩笑了。我无趣的挑眉，要是他们成了好事，正好可以将他们一网打尽，可看早夏不给力呀。早夏不行啊！我感慨完，就听到外面传来的求救声。殿下，求求您救救谢世君吧，世君烧得浑身滚烫，再烧下去就完了。谢自清泡冰水，一直药性保清白，清白保住了，人也不行了。被打的朱墨也在发烧，半死不活的。药比顶着一脸巴掌印，跪在我面前，前所未有的狼狈。殿下，求求您救救世君，世君无论如何都是您的侧君呀，求您恩准太医院的人看看吧。廖比跪在地上砰砰磕头，眼底带着狠意。以往谢自清一点风吹草动，太医院的人都是争着去，可这次太医院的人却请都请不动。他何曾受过这样的气，不动声色地狠狠告了太医院一状。可惜我完全没往这方面想，听到谢自清病得厉害，我的心不受控制一痛。皇太女的那些感情我都继承了下来，想到谢自清就有些不受控制，爱恨交加的。皇太女也不知道为什么就那么喜欢他，看到他就小鹿乱撞，喜欢到可以给他一切甚至生命的程度，这完全就是恋爱脑。但我不是，遗留的感情还在，那份绝望痛苦也在，但我完全能控制。我面色恍惚了一下，最后只剩下清冷，直接让人将妙笔拖了出去。死了是他活该，让我救谢自清是不可能的，杀了他还好说。婉东没错过我一瞬间爆发出来的杀意，心里惊了一下。殿下，谢世君如果在宫里毙命，对您的处境没有半点好处。我点头，我知道这会谢自清出事，只会影响我本来就岌岌可危的名声。谢自清可不值得我冒险，而且这么死了也太便宜他了。就算要死，我也要揭穿他的真面目，让他身败名裂，如同曾经他对皇太女做的一样，背负他该背的一身污名去死。看我难得愿意听他说话，婉东就多说了2句。谢世君才学出众，名声在外，做的文章很受读书人的喜欢，且出身书香名门，门第清贵，祖父是儒学大家，桃李满天下，父亲亦是名门学者。我知道婉东的意思，我还知道自从先女皇称帝后，谢家就觉得聘姬司臣，就此辞官回家，再不出山，就此获得了不少美誉。可惜他们没想到这女皇称帝之后，接着还是女皇，然后皇太女也是女人。我微笑的接话，所以谢家就坐不住了，让谢自清这位嫡次孙出来历练见识，让大家不要忘了谢家。母皇当初答应让谢自清入东宫，还给了侧君职位，也是想让他祖父出山，让天下读书人接受女皇。平日里我都不愿意说这些事，今天却什么都明白。婉东很惊喜，陛下确实是这意思，但是眼下却没什么作用。我摊手，因为谢自清觉得自己是被迫入宫的，所以谢家人反倒是记恨皇家呢。我这话一出，婉东惊诧，一句话脱口而出：殿下您竟然知道，你之前不是不愿意承认吗？婉东一脸殿下您竟然自知之明了的眼神，让我噎了噎。我差点忘了婉东不讨喜的原因是看得太清楚，还总实话实说，每次说什么都一针见血，戳破皇太女的幻想，所以不得皇太女重用。婉东说出来就后悔了，忙跪下请罪。一直偷听的早夏心里一时一惊，急忙替谢自清说话：殿下您误会了，谢世君他没那么想，谢家也肯定没这意思。早夏狠狠瞪了一眼婉东：殿下您别听一些小人谗言，谢世君现在还病着。您看着跪地的2人，我让婉东起来，对早夏语气凉凉：这么了解谢自清谢家呀？谢自清病了，把你脸都急白了，比我还紧张，不知道的人还以为他是你的世君呢。我脸一沉，果然是对本宫的男人起了觊觎之心。早夏脸色这下彻底惨白了，这罪名下来，他还有什么活路？殿下，婢子没有，您误会了，我懒得废话。来人，将早夏拖出去，明天送到萧少卿那，让他按照宫规处置。我实在没耐心和宫女玩什么宫斗心眼，也不想日日防着早夏来害我，直接打发走了了事。早夏脸色大变，想求饶，却被堵了嘴拖出去。这一去，他这辈子都不可能回到宫中，甚至京中了。女孩子娇贵，所以宫规不会要她的命，但死罪能免，活罪难逃。不出意外，他会被毒哑后流放边疆，赏给那些立了功的将士，让他给那些随时可能死在战场上的将士们留下血脉，直到不能生。婉东看着早夏被拖出去，低着头低声和我道：婢子会让人注意玉华殿那边，阻止他们和谢家联系。我看着婉东很满意，这脑子可太好了，是得阻止谢自清和谢家联系诋毁或者控制舆论。小说里皇太女死后，谢自清利用谢家影响力诋毁原主，读书人的比刀还厉害，任何坏事坏名都推到了原主头上，哪里发生天灾人祸也是原主的错。皇太女不止惨死，还是背着一身污名而死，死后都不得安生。在他们的诋毁中，原主的悲怒被唾弃，直至被人摧毁鞭尸，这是多么侮辱人的事，却人人叫好。所有人都仿佛忘了，原主只是个还不得权的皇太女，那些过错还安不到她头上。我不会走上皇太女这条路，但也得阻止他们构陷制造舆论。我刚要夸婉东，就听婉东道：婢子能保证没您的允许，不让玉华殿传出只言片语，只希望您能坚定立场，不再被美色所诱。皇太女劣迹斑斑，婉东很警惕。我嘴角抽了抽，我保证累绝不爱。我睡了，我睡了。东宫乃至整个皇宫却不太平静，总有种感觉，东宫要变天了。随着我的入睡，金华殿更是鸦雀无声，周不言却悄声无息飘落。他在床边盯着我看了几眼，没发现异常，最后上前靠近，轻轻解开了我的衣带。周不言动作很轻，他拉开我的衣领，拨开发丝，看到了我锁骨下面2寸的红痣，雪白的肌肤上红痣很显眼，但
但刚才有头发遮住，他没能确认。此刻确定皇太女虽然整个人都变了，但人确实没有被调换。周不言悄无声息离开，和来时一样没人察觉。我第二天被婉东准时叫醒，虽然变成皇太女了，不过该上班还是得上班呀。女皇还派人来询问我的情况，我只说没事，我会按时上朝。婉东看我没起床气，还认真准备去上班，很是欣慰。殿下这就对了，之前您总不爱去上朝，三天两头找借口不去，只知道去找谢。婉东知道自己又说多了，忙闭嘴，我却没怪罪，以后不会了。以前我爱美人不爱江山，以后我爱美人更爱江山。现代女人都知道一个道理，男人哪里有工作可靠，而且江山稳了，什么男人没有？我带着婉东，按照记忆雄赳赳气昂昂去上班，结果迎面就是一头冷水。来上朝的大臣们对我恭敬有余，却非常冷淡，我就这么被孤立了。我还发现，虽然说女人地位提高了，但是朝堂上依然是男人的天下，一个女大臣都没有，整个大殿只有我一个女人。等女皇来了之后，大殿中才终于有了2个女人。女皇五官很漂亮，很温柔，但见到她第一眼会忽略她的容颜，因为她满身威严。比起对我这个皇太女，这些大臣对女皇才是真的臣服，他们对女皇臣服，对我就只有不满了。我第一天上朝，面对的就是弹劾我暴力自虽不配为太女的折子，这就尴尬了，因为楚国如今的皇储就我一个人合适，而且宗室也没什么亲近的血缘。最后那弹劾我的折子留中不发，我的工作身份暂时保住了。退朝出来，大家都离得我远远的，只有等候在外的婉东迎了上来，靠近我就低声道：“殿下，上折子的都是陈若水背后的人，因为您之前鞭打了他。”我无语没开口，婉东却自责起来：“当初婢子就该阻止您去找谢世君的，这样您就不会撞到他和陈若水相会，你也就不会因为气愤嫉妒将陈若水推下水，自己也跟着落水。”我苦中作乐打趣：“我要是不落水，你也就不会跟着跳进来了，对不对？”这丫头自己就是个旱鸭子，可看到我落水却一咕噜跟着跳了，谁想救人？最后自己也成了落汤鸡。皇太女最后还是周不言救起来的。婉东，婢子会去学浮水的，下次婢子就能救您，这样您就不用因为嫉妒谢世君拼命去救陈若水而发狂，在众目睽睽之下鞭打人了，您今天也就不会被弹劾了。我表示：“婉东，你口才真是好，还如此犀利。”婉东喃喃：“婉东不会说好听话，还请殿下海涵。”没事，你不会说好听话，但说的都是大实话。我今天被弹劾确实是活该，谁让我当初为了男色争风吃醋，当众抽鞭子打大臣之女，毫无储君气度呢？陈若水落水家被打之后发烧重病，她的男人们心疼了，可不得全面报仇。皇太女名声本来就不好，他们发力还发动舆论攻势，太女地位名声岌岌可危。看我没生气，被夸奖的婉东鼓起勇气再次低声开口：“殿下，其实还因为您之前吵着要赶走沈策军他们，所以沈首府等人也冷眼旁观，他们可都是皇帝倚重的肱骨重臣，他们都这态度，更何况其他人了。我穿越过来的时机太差，完全就是修罗场，要挽回他们的支持和形象不容易。”婉东插完刀，反应过来急忙补充：“殿下也有解决困局的办法。”我微笑：“你是说沈首府他们吗？我知道你的意思，我会好好当值，尽快和他们缓和关系，让他们信任我。”说话间，到了我眼下当值的地方，婉东屈膝行礼，低声提醒：“殿下，他们可能会继续为难你，婢子就在外面，您有什么事可随时叫婢子。”婉东猜的没错，我进去面对的第一件事就是陈若水背后男人们精心准备的难题，解决雪灾后遗留问题。这是谢自清和陈若水背后男人们的报仇计划，宫里宫外应和，全面瓦解皇太女的力量，让天下人都看看皇太女有多无能不堪。太女殿下，雪灾赈灾重建是女皇特意吩咐你办好的，臣等已经做了赈灾，灾后重建也开始了，眼下您只需要解决一个取暖问题就可，这是太女殿下接手的第一件事，臣等相信殿下一定可以解决的。我进去后又是戴高帽子又是话里有话，让我不接都不行，而且他们表明了态度，这问题就是留给我解决的，他们不会再管了。我知道这是故意为难我急我接的，理了一下思绪，就知道其实他们也没找到解决办法，但我还是接下来了。他们逼我是真，但南山县人民正在受苦受难死去也是真，我不能逃避。好，我会尽快找到解决办法的。看我接了，说话的几个人低下头，眼底都是不屑和得意。就我一个草包皇太女，他们都不能解决的问题，我能解决什么？出去后有2个人还小声嘀咕起来：“好了，不用担心了，有皇太女顶着，死人了也是他的错。”是啊，他自己要逞强的，他大概以为南山县的人都和他一样，重建的房屋都是宫殿，还有很多保暖的衣服木炭吧。说话的人痴笑，也没人和他说南山县山少，伐木取暖基本不可能。太女要是知道了，会不会又耍赖不干了？这次我耍赖也没用了，反正人死了，就是他的过错。他们说话没多久，竟然就听到太女召集，说找到解决办法了。我确实找到办法了，重建屋子，再加上一个炕，不就保暖了吗？大楚如今还没出现抗这抗寒神器，所以这问题才迟迟没解决。也幸亏我来自现代，我是认真解决问题的。开会前还简单画了一个炕的图纸，最后拿着图纸详细告诉大家原理，计划尽快让人学习了到南山县给大家盘炕。正好房子也在重建，我说完却没人认同。之前才嘲讽过我的一个大人起身道：“皇太女果然大才，只是微臣实在无法理解。”微臣还有其他事要忙，就先告辞了。说话的人是暗恋陈若水的人，算是他海里的一条小鱼，在他的带领下，大家纷纷告辞，并没人支持。我深呼吸，我权力受限，而且名声太坏，大家都以为我是异想天开，并不执行我的命令。就算我最后用皇太女的身份强行命令人执行，杨凤因为也耽误事，我没吃午饭，自己做了片刻，最后起身直接离开了。大家都松了一口气，心想皇太女可终于不胡闹了。陈若水的鱼嘲讽一笑，趁机放出点皇太女荒唐无能还异想天开的消息。我不知道他们背后怎么想，面对婉东担心的眼神，我微微一笑，没事，先让他们见识一下炕的魅力，他们就知道厉害了。老婆孩子热炕头可不是说着玩的，这炕的魅力谁见了都得臣服。我回到东宫一路已经想好了，那些官员不支持我，但有个人绝对听我的。
我话音刚落，周不言无声出现在我面前，找几个人来帮我。我是东宫主人，在东宫还是说了算的。而周不言找的几个暗探，总是无条件执行我的命令，所以到下午很快就动工了。特意选用普通的材料，这么大的动静，自然瞒不过萧望、林州和沈苍竹他们。林州首先忍不住偷摸摸来看了一次，回去就找萧望和沈苍竹说了。本来他们三人代表各方势力，天生就有点竞争的意思。可因为谢自清关系还不错，那些暗探就是皇太女的爪牙，之前做多少坏事了，不是替她报仇，就是替她教训谁。只要传出哪个女孩喜欢谢自清的风声，他就要去教训那女孩，甚至谁说谢自清的一句稍微不好听的，他也要去教训。那些暗探作为他的走狗，都咬多少人了？结果今天却在那搬砖，我都怀疑我看错了。林州将看到的消息说了，喝了一杯水压压惊。不怪林州惊讶，就是几个暗探自己也很惊讶。他们一般不管什么任务，只要下达命令就执行，但这次的任务实在奇怪，也就是他们心理素质好，不然得邪火。到底是暗探呢？虽然不习惯不适应，但他们不会多说，就听话做事，效率还挺高，让我很满意。我满意了，却让萧望、沈苍竹他们百思不得其解。林州和他们说完，又上屋顶偷偷去观察我和那群暗探了。我就看看你到底想干什么。林州目光灼灼，他躲得倒是挺好，但周不言却往他那个方向看了几次。林州趴屋顶，萧望处理了一下公务，思考了片刻后，出于管理东宫的责任，还是前来。我看到萧望眼睛都一亮，因为萧望外貌实在太出色了，让人看了就心情愉悦。萧望完全就是小说中的神颜男主复原，看看他再想想现代那些古偶剧丑男主，我都心疼自己了。萧望的疑问我没隐瞒，三两句说了缘由，很快就会做好，到时候我再请萧少卿来看。抱歉呀，之前忘了和你说一声。萧望看我道歉还如此客气，完全没了之前将他当作下人管家的模样，摇头表示不介意。我想缓和和萧望他们之间的关系，又说了几句话。萧望听着却有些心不在焉，因为我脸上沾了一点灰，我自己却没察觉，还笑得灿烂。我皮肤白皙，那灰就异常明显，让他看着很难受。不知道是夕阳太漂亮，还是因为我的笑太放松，或者是他实在无法忍受那灰。萧望鬼使神差的伸手将那块灰擦了，他是用手帕擦的，擦完后他才反应过来自己做了什么，手就僵在那，仿佛都能预见我要骂他恬不知耻勾引人。没想到萧望自己呆住了，我竟然也呆住了，一动不动，眼睛瞪得溜圆。我猝不及防，确实是被惊到了。这么一个大美人忽然帮你擦脸，鼻尖还传来淡淡的雪松香，再被他这么看着，真是有些顶不住。最后还是萧望先回过神，他淡然收回手，有点灰。我摸了摸脸，谢谢。萧望摇摇头，然后行礼告辞。我看着他挺拔的背影，心里感慨，这人和人就是不一样，有些人连背影都这优雅好看。偷看的林州从呆愣中回过神，看着萧望比起平日有些匆忙的背影，震惊呼出一口气，才捂住嘴跑了。这一晚没心没肺的林州都有些失眠了。第二天起来忍不住又偷偷跑去看了，他到的时候我已经开始忙了。我这一袭白色毛边的红色斗篷，毛茸茸的，在白色雪中让人移不开眼。我一身红，站在他旁边的周不言一身黑，两人站在一起，竟然异常的和谐相配。低头看看自己身上暗红色的衣服，林州扯了扯，心里怪怪的，怎么也穿了红色的。我不知道林州又偷偷来看了，炕的进展不错，因为人多，昨天其实就完工了，昨晚甚至已经烧火烤干了，如今只剩下一点收尾工作。炕是盘成功了，但几个暗影只会听命令行事，还是不太懂这里面的原则。我干脆拿根树枝在地上一边画一边说明，看他们都懂了才让他们去忙。沈苍竹就是在我讲解时来的，看我那么认真，他就没出声打扰。我听到请安声，忙站起身，结果踩到了裙摆，于是刚起身又跌坐了回来，一不小心坐到了沈苍竹的脚上，头撞到了他的腿上。我偏头看到衣摆，尴尬回头和沈苍竹抱歉，对不起呀，我踩到裙摆了。我以前就觉得这些古装衣服实在太美了，如今碰到这些精致纯手工缝制的衣服，那是爱不释手，但美归美，我有些不太习惯。沈苍竹低头看着坐在他脚上的我，也有些懵。等我回头看着红色披风白色毛绒的帽子下俏生生的一张脸，回眸一笑，露出雪白的贝齿，纯粹的笑容，两只乌溜溜的黑眼睛黑白分明，干净无比，让他愣了一下。他顿了一下，伸手想扶，但我已经自己起来了，低头拍拍斗篷衣服上的灰，看看地面还有些脏，引着沈苍竹往旁边走了走。别脏了你的衣服。沈苍竹穿着深蓝色斗篷，很长很好看，我怕拖地后弄脏了。站定后我微笑解释了一下我在做什么，问他是不是有什么事。沈苍竹回答着，心情有些复杂，这是他和我第一次正面和他正常交谈，和我眼神也有了对视。以前我和他们见面总是冷着一张脸，满脸厌恶，他第一次面对我的小脸，这才发现我左边脸上竟然有个酒窝。本来我长相冷艳，这一笑露出酒窝，就莫名觉得甜了起来。沈苍竹晃了一下神，忙移开了视线。我顺着沈苍竹的视线看过去，沈策军，要不要喝点姜汤？我看天冷了，让人煮了点姜汤，想着他走过来应该冷了。我说完顺手就倒了一碗姜汤给沈苍竹。沈苍竹顿了一下，忙起身双手接过道谢，皇太女亲自给他倒的，这是必须的，不用这么客气，我就是顺手，我忘了自己身份，做习惯了而已，没想到还被正式道谢了。沈苍竹走的时候嘴里还留着淡淡的甜味，他平时并不太喜欢姜的味道，可这次喝的姜汤却有点甜。沈苍竹慢慢走回明干殿，林州已经在那等着了，看到他就表示想单独和他说两句，等侍从退下去就迫不及待道，沈策军，你说他是不是真不喜欢谢自清，改成喜欢你了，他还亲自给你倒姜汤。沈苍竹双目微眯，眼底锋利一闪而过，你怎么知道的？林州没发现沈苍竹的眼神，就觉得沈苍竹一瞬间好像变得有些危险，听到他的问题整个人就僵住了，手挠了挠脖子，就不小心看到的，绝对不能说他偷偷去观察楚星辰了，不，他才没有去观察楚星辰，只是监视他，以防他又打什么坏主意而已，谁让他忽然变得怪怪的。林州握拳，沈策军，现在的重要的是他是不是决定改喜欢你，对你图谋不轨了。林州会怀疑是有自己的理由的，你和谢自清其实还有一点像的，当然谢自清比不上你的气度，脸也没你的好看。林州说着忍不住吐槽，也不知道他眼睛是不是出了毛病。沈苍竹看出来林州撒谎了，但并没追问，
只说了一句慎言，随后摇摇头肯定道：不会。但刚才你走了，他还看你的背影呢。沈苍竹看了林州一眼，你就没想过他可能是故意的，只是想气谢自清。林州一拍桌子，对呀，我怎么没想到这个原因？林州走了，沈苍竹看着冬日的眼光照进来，脑海中浮现我的笑脸和酒窝，总感觉我好像变了。而且那碗姜汤真的很甜。林州本来要回去，中途一转又忍不住去看我了。这次他光明正大进去的，装模作样问了几句，随后故意看向了姜汤，这是什么？我没想到自己这盘子炕都有这么多人来光顾，但来了我也无所谓。姜汤，你想喝点吗？喝点就喝点吧。林州手里还拿着马鞭，双手环胸，下巴仰得高高的，明明眼睛亮晶晶的，脸上却故作不屑。林州是5个人中年纪最小的老幺，我看着他这模样失笑，不自觉带了点看小学弟的心态，笑了笑，给他倒了一碗递了过去。林州眼睛瞪得溜圆，没想到我竟然也给他倒了，愣愣到谢后去接，他盯着我没注意手，差点没打翻碗，我眼疾手快拉住他的手稳住，小心别烫到了。我轻轻将碗放到了林州手里，心里感慨，果然是练武之人，而且年轻火气旺。林州穿的这么少，但手还是暖的，不像我的在外面就冰凉凉的。林州手是暖的，被我凉凉的手一碰，整个人就是一激灵。他是故意拉他的手吧？他怎么能随便拉人的手？林州从小在北疆军营男人群中长大，周围全是男人，还都是汗臭脚臭味的男人，在军营里蚊子好像都是公的，很少见到女孩子，直到被打包进京成了林少卿。他第一次真正意义上接触的女孩子就是皇太女，但之前和皇太女不睦，两看相厌，更不要说有肢体接触了。结果忽然间就被拉了手，林州整个人都差点跳起来，他指着我，半天说不出话，一紧张林州就打了一个嗝，这个嗝非常响亮，林州觉得丢脸极了，将姜汤塞回我手里，丢下一句我不喝了就跑了。我看着被塞回来的姜汤，再看看好像被什么追飞快逃走的林州，满脸疑惑，我都没说几句话，又哪里惹到他了？这男孩子我也是搞不懂了，姜汤倒都倒出来了，不能浪费，我仰头咕噜噜干了。这一边林州飞快窜回飞羽店，关上门才松了一口气，接着就来了一个响亮的嗝，怎么回事？怎么还打嗝？林州咬着手指头，脑子转得飞快。现在问题不是这个，问题是他拉我的手了。看看手，林州感觉手上的冰凉的触感还在，狠狠揉搓了2下。苍竹哥说的也不对，他好像是真的不再执着于谢自清，想要和我们。如果这样，他早晚也会找他，到时候他怎么办？要从了他吗？要是有了孩子，他还能回北疆吗？林州胡思乱想时，我这边的炕终于成了，因为时间紧急，灾情耽误不得，我也管不了火烧得太快会烧裂了，亲自盯着最快速度烘干，等差不多感受到温暖了，就让人去请女皇还有负责雪灾重建的人了。女皇虽然满心怀疑，不过女儿第一次这样积极认真做事，所以很快来了。其他人同样不相信，但也没迟到。然后他们被请去了还简陋的炕前，体验了一把炕的温暖，源源不断的热传上来，随便搭个衣服竟然就不冷了。一伙人不以为然的脸色就全变了。我再次介绍了一遍，炕由炉灶、炕体和烟囱3部分构成，连炕的炉灶可以做饭，炕体既可取暖又可做卧，一举3得。而且主要是土炕成本不高，只要出点力气，学习一下家家户户都能盘起来。有关原问发热原理，我就详细给他们讲解。看着神情自若侃侃而谈的我，女皇很欣慰，第一次为这个女儿露出了骄傲的神情。这炕做得好，有了这炕，朕相信以后大楚再没一个冻死的人。女皇都发话了，大家都跟着夸，就等着我出丑的沉落水的鱼。本来眼底满是嘲讽，此刻脸色青一阵白一阵，在一片夸夸声忽然开口，这炕虽然好，但是南山县少木，这烧的柴。他没将话说完，但意思很明显，这炕是好啊，但是巧妇难为无米之炊，没柴就是无用功。他不知道是谁献上这么好的办法，让这个草包太女得了，但他必须阻止他的名声好转。我听后哦了一声，这个问题于大人不用担心，烧炕的东西不一定要木柴，锯末杂草动物粪便等一切可以燃烧的东西都可以烧，也适合南山县少木的情况。炕的特点就是最少的燃料打造最温暖的家。沉落水的鱼正好也姓于，还真是挺奇妙的。好，说得好，皇太女即刻命令，将这炕即刻推广到南山县，尽可能减少冻死之人。真正的寒冬腊月即将来临，一点时间都耽搁不得。大家都知道厉害，但是目前没人会盘炕，学习学成在过去时间耽搁的太久了。对此我表示不是问题，不用专门找师傅来学，让暗探他们去就好了，他们速度最快，而且他们都学会了，到那边可以一边盘一边教人。在场官员无语，暗探是他们想的那个暗探吧？暗探还能做这种事？女皇她也是没想到我会这么用暗探，以为自己奇奇怪怪的任务已经结束的暗探更无语了。他们习惯了隐藏在黑暗中，真的很不习惯被这么多人关注，而且还得教徒弟，他们全身心都在拒绝，但服从命令刻在骨血里，很快都接了命令。暗探拿着我给的图纸最快速度出发了。当天晚上，京都消息灵通的人都知道，皇太女解决了难倒众人的南山县灾后取暖问题，而且这个办法还不只适用南山县，而是全大楚寒冷的地方都可以用上，是真正利国利民的。和女皇商议后，我将图纸还有盘炕的办法交予工部，安排人学习，最后在全大楚中公开公布出去，让所有大楚人都学，势必让大楚人从此少了冻死之人，在寒冷的冬天也能温暖度日。我回到东宫时，天已经黑了，忙了一天，肚子都饿了，但是这一天过得却很充实满足。金华殿的侍从很有眼色，经手出来热腾腾的饭菜也摆好了，我满足开吃，边吃边和婉东唠了2句，算是度过一个难关了，做了点实事了，这样大家对我的印象会扭转点了吧？我只是随口聊，没想到婉东一听，却忽然正了脸色，退后2步跪下慎重行礼，殿下，您这次做的不只是一件小事，是救了千千万万百姓，因为您做的炕，冬天大家就再也不用挨冻了。婉东混入宫是因为家里穷，自然懂穷苦百姓冬天度日多难，多
多少老人小孩都是被冻死的。快起来，我被弄得不好意思了。这炕也不是我发明的。婉东起身夸了好几句那炕，我看看他，你这么喜欢，那屋子那炕就给你住了，你搬过去吧。公民暖炕很快也会做起来了。婉东大喜，又慎重道谢，第一次感受到了被宠爱的滋味。我继续琢磨，虽然我改变了点处境，但还不够，我还是势单力薄。不说别的，还是得将现有的力量，比如神手府之类的保皇党给稳住。今天我可看到萧望的父亲萧尚书了，但是对我的态度并不热情，这不奇怪，谁让人家的儿子我的后宫还被欺负欺辱呢？婉东、沈策军、林少卿还有萧少卿他们平时喜欢什么？我要怎么和他们缓和关系？我必须给他们尊敬，必须缓和关系。除了前朝的原因，原主造的孽也得缓解。他们可没错，殿下，您终于想通了。婉东很惊喜，说了他们各自喜欢的东西，还很给力，提出建议。您可以先去看看他们，只要不偏宠，慢慢的就会好了。不偏宠呀？没错，后宫平静之道就是雨露均沾。我震惊，雨露均沾都知道，婉东你还挺懂啊。婉东谦虚，大家都这么说的。而且我未来想娶3个夫君，没事也琢磨过，觉得挺有道理的。我眼露崇拜，对婉东竖起大拇指。婉东你厉害，目标远大，就是现在是不是不好物色？还早呢。宫女一般20岁后出宫，宫女很少有老死宫中的，到了20岁也要出宫生儿育女。如果贵人看中，婚后再重新回去伺候都成。我本来笑着，可忽然想起在小说里，婉东还没出宫就死了，死时18岁，3个夫君更是影子都没有。我深吸一口气，婉东，我一定会让你嫁3个好夫君的。虽然我习惯一夫一妻，但婉东可以。我振奋，于是兴致勃勃开始规划起来。我库房还有书房是不是还有一些孤本字画？快找出来，我要去看沈苍竹。我看着开始忙碌起来的工人想，白天要上班，晚上空闲，正好联络一下感情。沈苍竹是策军，住的地方离得最近，我自动将真离得最近的玉华店给忽略了。1刻钟后，我带着给沈苍竹的礼物，浩浩荡荡出发，很快就到了。天黑了，因为以前我从没翻过牌，也没踏入过明轩殿，虽然还没落锁，但殿门都关了一半。婉东亲自上前交涉，报太女殿下来了。我仰头欣赏宫殿上牌匾上的字，明干殿。沈苍竹名字有竹，住在明干殿倒是相配。太女殿下来明干殿几个字就如同一滴水掉进了油锅，将明轩殿上下都炸得不轻。这可是皇太女第一次主动踏入明轩殿，而且还是晚上，时间如此巧妙，正是天黑了该招侍寝的时候，所以皇太女要招咱们侧军侍寝了。明轩殿上下乱了一瞬，最快速度将皇太女迎了进去。我还不知道东宫即将炸锅，闲步踏入明轩殿，见到了因为我忽然拜访来不及换衣服的沈苍竹。沈苍竹穿着居家，桌上还放着一本书，看样子之前他是在看书，也不知是不是灯光的原因，行礼时依然赏心悦目。但今晚的沈苍竹少了几分高不可攀，多了几分亲近。免礼，打扰你看书了。我将自己带来的名画孤本送上，也不知道你喜欢哪些，就挑了一些出来，你看看喜不喜欢。说完又补了一句，有喜欢的也可以告诉我，我有幸找到再给你送来。比起工人的紧张，沈苍竹对于我的到来有些意外却平静，此刻听了倒是忍不住看了一眼我。多谢殿下赏赐，之前因为谢自清喜欢，这些东西都是送给谢自清的，轮不到他。不用谢，我摆摆手，看了一下殿内的布置，明轩殿整体庄重而不失典雅，书香气很重。沈策军，今晨你看过的炕做好了。我和他说起了炕的事，还有后面的安排。沈苍竹早上就知道我在做什么，但后面的消息因为身在后宫也不好打听，所以并不知情。听到我主动说起来才知炕做成了，他心知这件事的影响力，等推广宣传一下，百姓都会感激我。他脑子里瞬间产生了许多可以运行的想法，他深吸一口气，压下心中不由自主翻滚都到嘴边的话语，恭喜殿下了。我看出来沈苍竹刚才有话说，您有话可以直说。沈苍竹摇头，委婉表示后宫不得干涉前朝之事，这也没什么，是我主动和你说的，你说2句也没事，如果帮了我，我只会感谢你。沈苍竹是沈家嫡子，是家族用心培养的，如果不是为了家族进宫，未来肯定要做一番大事业。不止他，萧望还是林州也一样，他们本该在外面大展宏图，结果却被关在这后宫，想想都不容易。我觉得让他们在后宫什么都不做，对他们来说是一种折磨，也是人才的一种浪费。我鼓励看着沈苍竹，沈苍竹却没轻易开口，只问了一句，殿下怎么会想到做炕？之前这位皇太女心里没什么百姓，从小不用受冷的她，是想不到也做不出炕才对。沈苍竹合理怀疑发明炕的人另有其人，我听出什么意思了，顿时有些讪讪，就机缘巧合之下想到的，原理其实不复杂。沈策军听得认真，虽然依然不信我，但百姓受贿是事实，殿下有心，百姓有福。沈苍竹是心有天下的，但小说中他和凌霄都是反派的存在，他们虽然备受侮辱没支持皇太女，但后来也没支持陈若水他们。陈若水本来想拉拢他们，他们却不识好歹不领情。不止如此，他们还数次斥责几个男主宠陈若水太过，说他们架空皇权。虽然他们是刚正不阿的代表，是胸怀天下的好人，但站在主角对面，后来也被清算。我想着有感而发，沈策军，以后有什么你可以直说的，想做什么你们也可以做，我只是想让你们在这里住得舒心一些。说完我站起身，天也晚了，策军早点休息。服侍在旁的侍从精神一振，以为这是终于要进入主题了，机灵去卷起帘子迎皇太女去寝宫，结果太女直接朝门口走了。我和侍从的视线对上，我的眼神里是疑惑，而侍从眼神里则是震惊，脱口而出，殿下您要走，这大晚上的皇太女来了，眼下全东宫乃至全后宫都知道是什么意思。结果坐一会竟然又走了，这不是摆明了皇太女不喜欢策军，或者他们哪里惹怒了太女殿下引得她不满吗？可明明他们都没惹太女殿下。侍从眼底不自觉带上委屈愤怒，沈苍竹微微皱眉，抱朴还不快请罪。沈苍竹自己也跟着请罪。我后知后觉反应过来，我这大晚上的来又走，行事不妥当，一瞬间暴汗。不用请罪，是我打扰了，我有点事所以得先走，没其他意思。我逃也似的离开了明轩殿。也许那些侍从看来来都来了就该洗洗睡了，这才是对他们策军的看重，但我没想法。沈苍竹也不喜欢我，并不想接触我啊。
说来说去，今晚还是有些冲动了，以后不能随便行事，和他们缓和关系也得白天来。你放出消息就说我晚上有事，我吩咐晚东目送我离开的沈苍竹，吩咐欲言又止的鲍普，这几日观察接触太女殿下的人，他要看看是谁给太女进献了炕。这个人是个人才，如果埋没了可惜。看着沈苍竹又拿起书继续看，好似我的到来和离去对他并没任何影响。鲍普急得都跺脚了，侧君您怎么还有心情看书？今晚殿下要是能留下，您就是他第一个男人了。世间男人都以此为荣，更何况对方是太女殿下，他不会留下的。沈苍竹没说，他也不想我留下。我来时动静大，离开时突然又安静，其他人一时没收到消息，只收到了我到明轩殿的消息。听到消息反应不一，小网听了依旧算着他的账，连眉头都没动一下。云州却蹭的一下站了起来，他果然移情别恋了。随后拍着胸口松口气，低声嘟囔：这样也好，不用我纠结了。传达消息的金枪本来很失望，听了急忙道：小将军您不会还想做什么坏事吧？您别吓我，女孩子金贵，不能粗鲁对待，更不能动手。她还是太女殿下，我知道你和父王怎么总唠叨我，要不是她是女孩子，我早和她打800回了。云州不耐烦挥手：睡了睡了。躺在床上，云州看到自己的手，又想起上午那一幕，忍不住打了个滚。以前说什么一颗心只能装下一个人，现在倒是能装下好几个了。早上摸这个，晚上睡那个。楚星辰，你果然还是一样的讨厌。小将军，小将军，金枪又回来了，干嘛？云州一脚踢开被子，翻身坐起。太女又离开明轩殿了。金枪喜滋滋说是有事要忙。小将军您别着凉了，大冬天的怎么又踢被子？这种事干嘛要告诉我？肯定是苍竹哥懒得理他，所以将他赶走了。他没面子随便说的借口。云州倒下，自己扒了一下被子，我要睡了，不许再打扰我。我回去后还真没急着睡，在书房忙碌起来。原主对处理正事没兴趣，但我到底是太女，书房里还有不少东西需要处理，想活着就必须做太女，且治理好国家。我恶补，所幸晚东是配给东宫的女官，也知道不少。第二天我准时上朝，容光焕发，因为解决了困扰朝堂很多日子的难题，我终于没被孤立了。下班后回去，晚东禀告了一件事情，说玉华殿那边要处理了一个侍从，罪名是意图毒害谢自清。最后晚东做主拦了，这些话一听就知道谢自清还没死，都没给他派太医，那瘦弱的身体竟然熬过来了。他真毒害谢自清了？未曾，他只是负责煎药。弟子已经问过了，他被陷害处置，应该是谢世军高烧昏迷时嘴里喊的名字，我一听就知道了。谢自清烧糊涂了，喊了落水。是玉华殿那边怕传出去，所以打算将人处理了。我听着心中就升起一股怒气，自己发骚喊了梦中情人，结果听到的人就要死，凭什么？这是人干事吗？这次传书说不信也幸运，因为我穿成了皇太女，如果穿成普通人，是不是也要被随便处理掉了？谁给他的权利随便处理？又不是什么物件，那是人。我阴着脸传令下去，我管不了宫里其他地方，但是在我的东宫，不许再随便出现处理工人的情况。东宫上下很快都收到了我的这条命令，云州他们还不太明白，小网却第一时间清楚了，这条命令就是针对玉华殿的，所以着重传到了玉华殿，对着谢自清和玉华殿的工人重复读了3遍，而且应我的要求，让他们每个人都必须学会背诵，特别是谢自清和他重用的妙笔朱墨。谢世军，请您背诵吧。晚东亲自来完成任务，盯着谢自清背诵。谢自清是真从鬼门关走了一趟，那滋味真不是人受的。要不是之前经营出了几分人脉，最终拿到要保住命了，他这回可能真死了。他没想到我如此狠心，竟然说变脸就变脸，而且还做得这么绝，那是又气又恨。他醒来后听妙笔说了我的变化，好像真不喜欢他了似的，可他一直不信，直到此刻再次受辱。你一个宫女怎敢如此对我？把他给我赶出去！谢自清清瘦的面庞上满是愤怒。谢世军，这是殿下的命令。晚东无动于衷，玉华殿的人也不敢动。谢自清、妙笔朱墨3人的下场已经让他们不敢轻举妄动了。而且说实话，太女这条命令是对他们的保护，于是一个个低头当没听到。好得很，我自己去和他说。晚东冷冷道：殿下忙着处理公务呢，可能没空见您。谢世军，您忘了，您现在还在禁足呢。谢自清机遇吐血，可最后也只能在晚东的逼视下屈辱地背诵了那条东宫令。晚东走了，妙笔看看谢自清清白交加的脸，只能安抚他：三公子，您就别生气了，以后有的是机会要那贱婢的命。谢自清却没心情听他说这些，你想办法去打听一下楚星辰怎么回事，他为什么敢这么对我，他有什么意图，会不会是他发现了我的秘密？殿下，这件事妙笔也想过，倒是有一个猜测。你说，殿下您之前说对太女殿下不用太费心思，只要欲擒故纵4个字就够了，会不会他也？你的意思是他也玩这招？谢自清回想一下，发现这2天他耳边听到的心里想的都是我，瞬间领悟，你说的对，他是故意的，故意想引起我的注意力。没想到楚星辰还学会了这一招。谢自清磨牙，我不会如他意的，这次我绝不会轻易原谅他。谢自清脊背挺得笔直，满脸坚毅，宁折不弯。可惜这份宁折不弯很快破功，他们玉华殿因为我忽然态度大变，加上谢自清禁足重病，消息严重之后，妙笔一打听，发现外面的世界都变了，我和沈苍竹他们的关系好转了。昨晚我甚至去了沈苍竹的明轩殿，虽然最后没过夜，但是下次说不定就过了呢。怎么办？三公子，太女殿下她好像真的变了。妙笔之前觉得所谓的太女殿下不过是三公子手掌间的玩物，连他们都可以随便控制，可现在他们真正感觉到了失控。你也说了，他是想故意引起我注意力，不用担心。谢自清竭力稳住，如果太女殿下因为太失望，真的和他们破罐子破摔呢？三公子不能坐以待毙啊！谢自清被妙笔说的心里一提，最后忍着不耐主动做了一手势给我过去，第一次主动示好，也让我看到希望。之前我吃完午饭没一会就看到了，大体意思看明白了，就是解释之前他的异常是身体不适，解释的真敷衍，这种借口鬼才相信，也就是原主傻了才相信他，总觉得他一身正气不可亵渎，实际上就在我这里金贵，到陈若水面前还不是舔狗一只，大家都是舔狗，谁看不起谁呢？我嘀咕着随手将信扔了，按照计划行动，去看林少卿，晚上去联络感情会误会，干脆改成白天。我在冬日的暖阳中，带着给林州的礼物，又浩浩荡荡出发了。因为午饭爽口，林州吃完正摸着肚子消食呢，忽然听到皇太女来了，这会是白天没错吧？
他想白刃宣营吗？林州一听就跳了起来，看到我满脸防备行礼，殿下怎么来了？金枪在旁边听得忍不住闭了闭眼。这话听着好像在感人啊，我听出不欢迎了，就来看看你，顺便给你送点东西。看到送的东西，林州心里就哼了一声，果然送东西了。不过他可不是那么好哄的，他已经想好了，他和苍竹哥一样是不会随便从的。之前他说的那些侮辱的话他还记着呢，可不会他随便勾勾手就过去就原谅他。林州坐在一旁，双手环胸，一脸我不好惹的表情，也不说话。我看着他抬得高高的下巴，眼底有些怀念。青春啊，什么青什么春，我是林州，你要找青春去别的地方找。我扑哧一声笑喷了，看着他的样子忍不住逗他，可你这里才有青春啊。我笑弯了眼，看着还有点坏坏的。林州忍不住战术性后仰，脑子里闪过一个念头，黄鼠狼给鸡拜年没安好心。他努力想自己宫里有没有叫青春的人，但想来想去都没印象，发现我目光落在跟着自己长大的金枪和宝剑身上，脸色就一变，脑子里都是他们被我要走后被这个坏女人虐待的情景，脱口而出道：金枪和宝剑是我的人，他们也不好看，封安城不是都喜欢脸白唇红的小白脸吗？他们都晒得这么黑了。金枪和宝剑有点感动，但又说不上来的苦，我就只是好奇看两眼，觉得这两人精神气和其他工人不一样，像两颗小白杨一样挺拔，一看就是在军营待过的。我对保卫国家的将士官兵向来有好感，没想到多看了一眼林州就误会了，而且说的话还这么搞笑，我忍不住哈哈大笑。林州你怎么这么好玩，这么好笑，哈哈！我第一次知道青春原来是一个人的人名，还有金枪和宝剑，这是你起的名字吗？太像你起的了，不愧是少年将军，起的名字都这么个性。但是误会我想抢他的人，还说什么晒得这么黑就不像话了，他们不算黑呀，小麦色皮肤刚刚好。林州看着哈哈大笑的我，知道自己误会了，脸都憋红了。你笑什么？这名字哪里不好？谁让你看他们的？好，没说哪里不好，我不逗你了，你别怕，我不会抢你的金枪和宝剑的，毕竟我不会长枪，而不会使剑。我开了个小玩笑，努力正脸色，看你给他们起的名字，你擅长的兵器就是长枪和剑吧？林州本来都被笑得想发火了，听到这里立刻一扬脖子，那是我们少卿长枪得王爷的真传，一杆红枪势不可挡，那些蛮夷看到少卿都怕呢。金枪立刻夸了林州，林州看我听得眼睛发亮，看向他的眼神好奇又崇拜，心里很受用，也就那样吧，还是不及父王。你年纪也还小呀，我和林州说话是最放松的。你上很多次战场吗？有没有受过伤？说完打量他，正好看到他左手上有一道疤，这是上战场时伤的吗？疼不疼？林州骨节分明，手指修长，一双手很漂亮，伤疤也就非常明显。我轻轻碰了一下，看伤口都觉得疼。林州震惊，他又摸他的手，昨天摸他右手，今天摸他左手，两只手都被他摸完了。反应过来，林州猛地缩回了手，将手背到后面。你怎么乱摸？这都过去多久了？怎么会疼？不疼就好。我又问了几句有没有别的伤口。林州听到我关心的话语，一时还有些不习惯。他小时就没了娘，也没姐妹，都是父王哥哥们拉拔他长大，大老爷们的不会这么磨磨唧唧的。他小的时候哭鼻子还被他们嘲笑呢，在军营就是要流血流汗不流泪。第一次感受到女性关心的林州，有些心不在焉，我看出来就告辞走了。来也匆匆去也匆匆，看着我走的背影，林州后知后觉反应过来，他怎么送了东西就走了？他还没赶他走呢。金枪看着他表情忙安慰，小将军，太女殿下还是很喜欢您关心您的，说不定晚上就来了，您别失望。谁失望了？你别乱说，我是看他还算有眼色，知道本小将军不愿意。林州急忙喝了一口水，想到我刚才笑弯了眼的样子，猛地将杯子放在桌上。所以他到底喜欢谁呀？真的是为了故意器械自清吗？林州还没想出个所以然来，就听到我的最新消息，我从他这出去，转头去萧少卿那了，还挺忙啊。林州很，我就是想趁着有空，该送的礼都送了，不能厚此薄彼。萧望对我的到来很淡定，还是老样子，对着我也平静无波的。他的工人也一样，因为不知道你喜欢什么，就什么都带了一点，这是实话。晚冬竟然都不知道萧望喜欢什么，我看书也不知道。多谢殿下，殿下送的陈氏都喜欢。萧